七月份是今年精彩天象集中上演的月份，将有水星东大距、火星冲运、月全食等天象先后半亮夜空，可谓精彩纷呈。火星每过15到17年就会有一次大冲，上一次发生在距今已经15年，因此这次是15年一遇的观测火星的好时机，且全国各地整夜可见。27日当晚，太阳一落山，火星即从东南方向升起。至次日早晨，太阳从地平线上升起时，它才从西边落下。人们可通宵观赏火星神奇而迷人的风采。其实并非只有火星冲运这一天最适合观测，冲运前后几天都是人们观测它的好机会。预计下一次火星的大冲要等到2035年。与火星冲日同一晚发生的天象就是月全食，这次月全食将发生于北京时间7月28日凌晨3点30分到5点14分，相对于今年1月31日发生在上半夜的月全食天象来说，这次全食阶段持续时间将长达1小时44分钟，比1月底的月全食时间更长。不过由于这次月全食后半夜才开始，因此仅有我国西部地区可以看到它的全过程，而我国东部地区的人们可以观赏到单食月落。除了火星冲运与月全食，水星是太阳系中离太阳最近的行星，由于距离太阳太近，水星经常被太阳的光辉掩盖，每年只有数次短暂的可观测机会，只有等到水星和太阳的角距达到最大，也就是水星东大距或西大距时，公众才最有希望目睹水星的风采。因此12日晚的水星东大距，如果天气晴好，人们有望在日落后的西偏北方向低空中找寻找到水星的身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